这一球打成林哥反弹球，游击手往后推在长二垒，来不及哦。对，来不及，内安打。哇，这个长二垒来不及，因为弹跳的幅度比较大，游击手林文是往后退，加上垒上的跑者黄少冲得相当快，形成了一个内野的一个安打，4-6。哇，这个战局紧张啊！处理。今天王俊杰一个字孙啊！哇，杀鸡呢？杀鸡杀鸡！哦，这个高弹跳啊，这个高弹跳。要传二垒来不及，传一垒也因为距离远也有难度了，难度比较高。但传二垒是绝对来不及了。因为黄世豪跑垒也有技巧。哦，这也是王俊杰本季啊，还有生涯第一次哦，三安打。